不然你那个。那边有没有什么？对啊。那不是看不到，下面是看得到头的，这下面看得到。这边看到。你稍微松些口供，我这手拔得出来吧？先不要硬拔，稍微等一下。滚着这里谁手的？啊，这边给他扶一下，手稍微有点稍微有点扶。这个多少就看了就看了，我现在还多少啊？感觉。再过一下，再过嘛，啊？他这个太小了是吧？大了，大了。后面要过来就。刚刚那个冰蛋呢？刚刚那个冰蛋上。上哪个？这个他把那个。菜粒就往里面倒啊！这炒黄油拿不出来，都混成了。拿不出来。破嘛破！你在看？走啊走。往里面塞。再来一下，它可以可以拉出来的。但是不能自己手下点，不要下面，要自己手就行。走，再走。没，再走了，板倒掉，板梁的。划掉。医生呢？把医生叫过来，过来。走了，我们加油！啊！要等我这边，等你的冰棍了。这里。就这样扩，看看能不能扩。这样扩能扩的话，直接把它这个。没这么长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。